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大木。我们今天又要来抽蛋啦，不是抽蛋啦，抽时装，转 蛋游戏玩太多，抽时装啦。现在距离12点还剩下1分钟，等一下时间一到哈，我就要马上来抽蛋。好了，12点到了，我要来抽蛋喽。看我一直讲成抽蛋，再一次。12点到喽，我要来抽奖喽！究竟是哪位幸运儿呢？我看一下哦，开始抽奖。水果布丁，叶子，不是我，叶不子，是，叶子在我们营地吗？叶子。不在。他谁？我们已经没有有。叶子。一个叫做叶子的人，恭喜他恭谁喜他抽到时装啦！叶子，恭我认识喜，叶子的只有一位，恭喜只看好过。熟哦！叶子是谁啊？我怎么感觉他很熟啊？很熟悉呀、啊！